是今天的美食特派员小爱。今天呢，我要带大家去一间网络上超级夯的，算是少女系的梦幻甜点。它听说是会爆浆的乳酪蛋糕，爆浆的乳酪蛋糕听起来好像是蛮厉害的。而且你可以看得到，我现在坐在这边，你看，旁边还有超可爱的猫咪跟小老鼠哎。不多说，那我们现在就赶快去看它的乳酪蛋糕有多厉害。我的梦幻甜点全都上上来了，耶！太开心了。在我旁边这个美女要怎么称呼你？我是 Emma。Emma， 你好。等一下就麻烦你稍微帮我们介绍一下这样子。好的，这个的名字是叫什么？这个名称叫一个人。为什么要叫一个人？因为很好吃，你一个人就可以把它吃。哦，是这样的意思，是不是？我想说今天是七夕情人节，然后我一个人就单身吃这个，好像是蛮好的。好期待这爆浆的乳酪蛋糕。你是不是切得很丑？不会，不会吗？不会。哇，我要吃饭，你看看起来超好吃的。它里面的那个内馅是非常黏顺的那一种，然后会在你嘴巴就是发附在你的嘴巴的舌头上面。这个可以，我喜欢。我刚应该先救它的，它有点就像冰山一样要融化。你可以帮我介绍一下这块融化的那个冰层吗？这个是我们特制的竹炭菠萝，那里面的话会加 cheese 去烤过，那里面再加明治冰淇淋。里面有 cheese 哦？对。它在冰淇淋的下面有哎，你看它里面有 cheese。 它里面有加上一点点的起司，所以它是有点咸甜的，就是让你吃甜的不会吃到那么的腻，然后里面加一点咸的话，让你会觉得整个味觉上会比较温和一点点。这个也很好吃。刚刚介绍了那个好吃的蛋糕之后，它其实店里面还有伴手礼的，你可以拿回去送人的。那你可以帮我介绍一下这个是什么吗？这个是幸福小公主，一个是原味的，一个是大溪地香草焦糖。哦，就是这个颜色，就是有点焦糖颜色，而且上面还有那个字，好可爱哦。那我现在吃个原味好了。里面这个乳酪其实也是很滑顺的，就是你吃在整个嘴巴里面是很顺口的那一种。那你可以帮我介绍另外一盒这个是什么吗？另外一盒的话名称是幸福烧，那它外面的话是轻乳酪蛋糕，里面是夹新鲜乳酪馅，吃起来有点接近像是戚风蛋糕的口感，比较绵密细致。那我这个来吃它的巧克力的。哦，如果比起前面的乳酪蛋糕的话，它的口感又更扎实一点，然后你吃到中间的巧克力的时候，你就会整个巧克力会散发在你的嘴巴那一种。如果你想要买这种礼盒的话，如果是吃不一样口感的话，你就可以选择他们的幸福小公主，好不好？把幸福带回去。然后还有一个是杏子烧，因为每一样都非常的好吃，你们都可以来吃看看哦。好了，那我们不要理他们，我们继续吃我们的吧。冰淇淋，因为我真的。